好吃，这是四椒，一点都不辣。还有点辣味儿。有的很甜的，有的很辣的。我告诉你的，我都不知道他这从小没我怎么搞。真好吃，五花。这是马先生做的蘸料。把我的水杯。一口子。把这个虾吃了，把这个虾吃了，把这个虾吃了，带着别吃，受不了了是吧？来点牛肉条。这真实打实的牛肉。你咋又坏了？你咋有一个坏了？哪儿坏了？黑了。用的是芯儿啊。因为都是瘦肉，所以很难嚼。牛肉是最不怕的胖的肉。你看你妈妈把那些大个肥肉都吃了了，练。这才精华呢。你不能吃了，你肚子都鼓起来了。你要是再打爸爸，我就揍你哈！来，你喝的。怎么了？
嗯。